今天我们要排查的是车头异响，这一辆车在转动的时候会有嘎吱嘎吱的声音。我们把车头拿起来，空转，能够很明显的听到，我们只要一旦转动这个车头，它就会有很明显的这种嘎吱嘎吱的声音。那么这个问题我们在排查的过程中，我们首先是先排查它里面的万阻轴承有没有问题。万阻轴承如果里面比较干，或者是有磨损，它也会出现这种情况。但是像这一辆车呢，我们在排查的时候是第一先转，其次我们再听一下声音到底从哪一个位置发出来的。我们观察到声音有一点不像从车头位置发出的，有一点像是线管。然后我们在排查左右的这个变速线管、刹车线管的时候，排查到右边它的止波这个位置，我们找到了问题，就是在这个止波这一个线控器里面这样摇动，它就会有很明显的声音。当我们在转动车头的时候，这个线管上下动，它就会有嘎吱嘎吱的声音。接下来我们直接说解决方法，它是由于线管和微调旋钮中间摩擦发出的声音。那么这个可能是由于干燥或者是说长时间使用所造成的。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直接把它拿出来打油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的飞轮是在最大齿，我们先把档位给它退掉。退掉了以后，它线就可以拔出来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现在再把这个微调旋钮这里先给它扭一点点，好，直接给它扭出来。我们扭出来以后，再往微调旋钮上滴上链条油。滴上链条油的作用是为了让它更加的润滑，然后让它不要发出声音。好，这个位置也滴一点点。好，最后再把它装回去。好，再把档位按上来。好，现在我们测试一下这个效果和方法是否可行。现在我们再次转动车头，检查一下还有没有异响，嘎吱嘎吱的声音。可以听到像刚才那样子很明显的嘎吱嘎吱声音，现在已经完全的没有了。那么就说明我们在线扣这个位置给它打油润滑，它能够把这个异响的问题给它解决。